大韩航空的一架从韩国仁川飞往台湾的飞机在22号下午飞行途中呢，因增压系统出现问题而被迫的返航，10多名乘客送往医院。有乘客在回台之后呢，接受采访的时候称，飞机当时是剧烈的下降，谈起事发经过仍然是心有余悸。 这是大韩航空客机航班编号 KE189，22号下午由韩国仁川国际机场出发前往台中，但起飞50分钟后于济州岛上空侦测到机舱增压系统故障，紧急折返仁川。 事发时，飞机的氧气面罩落下，有乘客返台后向媒体讲述当时场景。就是那时候高度就紧急往下降。 对，然后我们就是等，也是等机长指示，然后就是坐在位置上，大概降了10分钟，就很明显有那种失重感，耳鸣蛮严重的，但是不会到受不了。出事客机载着125名乘客，15人流鼻血，耳膜疼痛及过度呼吸，其中13人送院。有乘客表示，飞机10多分钟内骤降约2万尺，大约是11栋台北101大楼的高度。 耳鸣的很严重，耳朵会有啵啵啵啵那种感觉而已。对，但是我们一下看到就是两个人坐，三个人坐轮椅这样子。涉事飞机是波音737 MAX 8型客机，大韩航空就事件道歉，称正调查原因，计划在完成检视后将飞机送去维修。凤凰卫视综合报道。